得到都可以，还没。Hello， 欢迎来野菜的路，我是 Ruby， 我是小野。今天呢比较特别一点，大家看标题应该知道了。今天呢要做的是给汪星人，就是可爱的小狗狗们吃的营养口粮，不是给人吃的，但是人也可以吃，不要紧张，就是这狗可以吃，人也可以吃，都是营养的那种小饼干、小零嘴。那这次呢，主要是针对狗狗的营养去设计了一款植物性的配方。那主要是因为有一个粉丝敲碗说，他想要做全素的食物给狗狗吃，但不知道怎么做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研发了这一道花生香蕉燕麦饼。那等一下做完了之后呢，我们也会拿去给我们的朋友，他是在开一间浪浪的发廊，浪浪中途的发廊。然后那些狗狗们呢，就会是我们的大评审。其实我现在很紧张哎。对啊，不知道他们赏不赏脸。对，因为我其实真的是现在也是第一次做狗狗的饼干，然后不知道他们就是会不会转头就走，有点紧张。好啦，那今天呢要准备的食材有花生酱、香蕉、燕麦片、罗勒叶、椰子油跟黑芝麻。那我们就开始咯。取一个大碗，将香蕉剥成小段，然后用叉子压成泥状，再来倒入燕麦片、花生酱、椰子油、罗勒叶跟黑芝麻，用手搅拌均匀，并揉成面团状。我觉得好像可以再加一点燕麦，那个香蕉水分有点多。所以还是要看你的材料，对，因为水果的水分你是不可控的。对，像它这样没有办法，这样拿起来没有办法，就是这样就是太湿，所以这时候就可以再加一点燕麦。所以就是要一直加，然后加到它就是把它当面粉的意思一样啊。刚这样拿起来的时候，你可以一团完整的，它不会掉，让每个燕麦片都均匀的把水分吸掉，就差不多。不然你的饼干烤起来会太软。教大家怎么揉面团。怎么揉？插进去之后，往里面再用压，再用这边压，4只手指头往底下插进去之后，然后把它往前面带进来，再压，这样就很均匀。然后那个碗要一直转。为什么？就是压一次转一次，这样你的方向才会就不会一直一直在压这里，然后这里都没有压到，所以你的碗要跟着转。好，现在差不多就这样，完全不会掉，而且整个完全变一个面团了。你看我这样甩都不会掉，这样就是差不多 OK。撒上少许的面粉在砧板上，这面粉有分中筋、低筋、高筋吗？没有，都可以，它就只是一个让它不会粘黏的媒介。讲得好奇怪。放上揉好的面团，用擀面棍压扁约1公分的厚度，再来用模具压制出自己喜欢的形状。剥出来之后，它会有点毛边，就是稍微用手把它这样抚平。好，现在压完剩下这个边边角角啊，就把它再收集起来，还可以再压好多这还可以再压好多。那我们先把刚刚弄的
放烤盘。对，先把这些刚压好的放在烤盘里面，拿去烤。取一个烤盘，涂上少许的植物油，放上压制好的面团。有刷子的话可以用刷子啊。对啊，用刷子比较好，稍微用手拿一下。将烤箱用180度预热10分钟，放入烤箱，一样用180度烤10分钟。现在跟大家稍微说一下，我们这次放在饼干里面的这些食材，都是可以让狗狗补充一些营养的。花生酱其实是对狗狗来说是一个健康食品哦，然后它可以补充到一些蛋白质啊，或者一些抗氧化剂 Omega 3。但是很重要的一点是，花生酱要记得找无添加的，香蕉它里面有满满的维生素 C 啊，还有一些什么哦，还有钾，对，所以也是可以给狗狗补充到一些营养成分。但是很重要的就是这些食材都是可以让狗狗补充营养的，没错，但是就是少量摄取。就是也不要过多摄取，跟人一样，就是每样食材都是摄取一点，摄取一点，过多其实都不好。就是一天里面可以让狗狗吃个2-3块、3-4块啊，觉得它不能当正餐，它就是一个有点像营养钙片的那种感觉。啊，饼干烤好啦，我们现在就把它拿出来，它现在补滋补滋作响，补滋补滋。哇，我拿这个好了。烤完后取出放凉，即可拿给狗狗们享用啦。刚刚好。我没有想到会这么好吃。真的可以耶！我觉得它里面的口感有点像比较硬的司康，而且外面烤的那个脆脆的地方，然后再搭配里面有一点点软软的那种感觉，很好吃哦。咀嚼的时候可以吃到花生酱、香蕉的香气，还蛮酷的。真的很香。不行吃了。好，真的不行吃了。已经剩这样。我们要拿去。对，现在就是出外景，出发去我们的 Heaven Hair。出发。到我们朋友店里面喽。那这边是中途发廊，所以顾名思义，这里除了可以理头发之外，同时它也是狗狗中途之家。所以来这边呢，我们不只可以做造型，如果你想要领养狗狗的话，也非常欢迎可以过来这边看看。对，你看它。那现在因为板娘在忙，所以我们等一下等她忙完就饼干，对，跟他们一起拿饼干，然后来。他现在他已经在期待，我觉得他已经闻到味道了。我们自己做出来之后就一直狂吃，真的，好好吃，而且它越来越香。什么？他说你是不是因为吃这样的变胖？哦，很多。我看到那里在那个嘞，小看在期待了。等，那里来，等旁边等，好好吃哦。现在意思是完，真的很捧场哎。没有成就感吗？第一次做狗狗的饼干，有，结果狗狗方块板娘吃的更多。这个比较有成就感。狗狗方块酥，而且我觉得这个角角很好吃，小角就是烤的那个，我只是把角角吃掉。现在是板娘吃的比狗狗还凶的人，吃的比狗狗还多的情况。但是有一只莉莉不吃，因为它过去可能比较常吃人类的食物，所以它对这种全植物性的可能比较没兴趣。啊，那一样，这边除了是中途之家，还记得它是一个理发厅。那我现在头发也已经很长了，那最近又变胖，所以就来请我们板娘帮我们设计一下。我们板娘叫 Kiki， 对，请 Kiki 帮我设计一下发型，看可不可以变比较瘦。对，今天就是全部交给 Kiki 来处理。对。这边很容易炸开，所以帮你做压制。
这有韩国欧巴吗？有一点吧，好像有哎，有好多点吧。Kiki 人好好，只有脸而已。好了，那今天自制的狗狗营养饼干成功，成功。那这间中途发廊也推荐给大家，欢迎大家来找 Kiki。对，然后记得来的时候要预约哦。对，他很大牌，所以要预约。很忙。对，赖的资讯我们也会放在下面。这边是中途发廊，所以它也会持续的更新中途的狗狗嘛。因为我们人手比较有限，所以我们就是以一只狗狗送出去，然后才会再带另外一只狗狗进来。然后我们是跟内湖送所配合。然后了解，好，反正这边如果有新的狗狗加入的话，我们也都会把新的狗狗的资料跟它的照片、影片，然后放在我们的片尾提供给大家。如果大家看到有喜欢，然后有兴趣的话，都欢迎来这边中途发廊。来找 Kiki， 很忙的 Kiki。来找 Kiki。对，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喜欢这边看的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开小铃铛，没有忘记就是我们 Facebook 和 IG 哦。对，我们的 IG 也会帮忙在限动里面 PO， 对，所以就随时可以看一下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来领养，看莉莉，好可爱哦。她是女生。对